也是在新北市，这一对呢30多岁的夫妻盼了好久，终于喜获麟儿，却是只有短短5天的时间，立刻从天堂掉到地狱。原来是因为14号他们将小孩交给了妇产科照顾，确认看看有没有黄疸，没有想到19号啊，就立刻被通知说已经没有了呼吸心跳，紧急送往到大医院急救，人是不幸的过世了。那么家属控诉，明明指数正常啊，这护士却在没有告知医师的情况下持续的照光，那么事后慰问关心都没有，让家属无法接受。卫生纸握在手中，眼泪擦了再擦，停不住泪水，内心实在好痛，无法接受生下心爱宝贝不到5天，竟然在妇产科里猝死。我们结婚到这段已经2年多了，哎呀，等这个囡仔嘛等足久的，啊，足无简单讲，期盼遐尼久的囡仔来到这，吼，啊嘛拢遐尼健康的情形下，啊，为什么会发生这种代志？怀胎9个月，夫妻喜获麟儿。孩子刚出生时3700公克，很健康，担心新生儿有黄疸，决定给妇产科照顾，没想到这一分别就是天人永隔。我做不到接受的是说，因为我们在那4、5天都这么健康的情形下，突然之间发生这种事情，您院方既然在这段时间都没来跟我们家属慰问，还是家属控诉18号测量黄疸指数9.8，小于12，在正常范围之内。但19号妇产科持续照光，却没有任何记录。家属到场询问，只得到口头回复。直到下午1点多，心爱宝贝就猝死在照光室里。他是17号晚上进照光室嘛？哈，这个部分他其实小姐没有跟我说，就是我是17号17号日上属于照光，了解我来讲的对吧？所以他本起事件，本院医护团队确实已经尽全力的照顾。好不容易盼到儿子出生，在身边才短短几天就离开人世。原本太太应该坐月子养身体，却日渐消瘦。林先生心疼，握握妻子双手，说好一起坚强，期盼检警还原真相。真新闻赵崇玉、吴怡萱，新北市报道。